为什么当年要剃光头？有年轻人这么问我，其实我们是不忍心，不甘这美丽七个下午就毁灭去，也不忍心讲遐尼侪虚名变作无头路，更加无法当用阮讲，咱台南的天空呢，变作亲像林园甲白寮这样啊雾降的天空。剃光头呢，就是要宣示我们的决心，要奋战到底。经过16年的努力，我们成功了。每一次人看到黑面皮鹭，看到有人来坐船游戏湖，我们心里都感到非常的温暖。我们终于为我们的下一代守护了这一片美丽的净土。